八十年代在上，卓英与方江今日此刻结为夫妻，厮守一生，不离不弃。卜阴老，你个禽兽，不敢做这种梦了。他是权倾朝野的掌印都主，大秦皇帝，龙誉归天。他是即将无辜赴死的朝天女，横竖是个死。 这个小才人后悔，绝非善良。一个嫔妃，一个掌印太监，托，你对得起我皇兄吗？每一刻都幸福的像是在做梦。美景良宵，岂可辜负？这就是要让全天下人知道，你阴谋是朕的，你还真要抗旨不遵啊？ 那有何妨？我被一起走。我想让你亲手杀掉杜玉。这就是你下人。小祖皇，小祖。后患自有。家主，小祖。可有什么事？我睡不着，来找你睡觉。嗯。